副手辩论前一天，三位候选人可没空彩排，派出体型与副手相当的党工，在蓝绿橘三色背景前练习走位，熟悉场地。在身高上占弱势的林瑞雄，主办单位贴心奉上箱子让他垫高。不过三位副手可没闲着，没有辩论经验的苏嘉全将搬出首长经验谈政策。今天由幕僚找场地模拟走位，练习时间控制。吴敦义进场时将由太座大人蔡令仪陪同，今天则是不打模拟战，选择买手读资料。林瑞雄将延续主帅宋楚瑜，主打民生议题，对于辩论场上可能遭对手攻击电磁波议题则是没在怕。院长夫人也是院长非常大的支撑的力量，所以相信有夫人的陪伴，院长的辩论也会非常的顺利。基本上是会主打政策牌跟政见牌，那他明天也会非常的就事论事。苏嘉全秘书长他还是会以他过去这种长期在不管是他在担任部会首长或地方首长的这些行政的一个经验来告诉人民啊，国民党没有解决的问题，民进党要如何来解决。像夫人是不会陪同的啦，但是会有十位青年军陪同这个林院长一起过去。为什么呢？因为林院长就是有个赤子之心嘛，就跟着我们这个年轻人的一样有热情天真。三位候选人正式上场前最后冲刺，各打各的如意算盘。三立新闻综合报道。